老人家有跟我说，在山林里面很多的步道看不到的地方，还有很多的那贡罗巴贡散播在这个山林里面。那这边就是一种客家孤岛，这种客家孤岛如果不保存，政府的资源不进来，它会更快的消失。营业初期，按不条六点，天天村民台币，强化的关心。